你有没有想过，你的行李很可能是这样被对待的？这个戴圣诞帽的工作人员叫小帅，他让一旁的大壮轻拿轻放，对这些箱子要有点爱心。这些行李可能对他主人非常重要，说不定里面还有易碎物品。大壮听不下去了，一把夺过他手上的箱子塞了进去，里面果然传来玻璃破碎的声音。另一边，大山带着一家人出去旅游，工作人员告诉他，高尔夫球杆也要托运，但大山不同意，说球杆是他的宝贝，必须时刻陪在他的身边。工作人员说这是规定，大山很无奈，再三恳求也没有用，他只好将自己的宝贝球杆交给了工作人员。看着远去的球杆，大山很是担心。就这样，球杆来到了小帅这边，小帅将它轻轻拿起，却发现车已经塞满了。大壮直接抢过球杆往驾驶位一扔，没想到刚好放在了油门踏板上。就这样，小车直接自己开走了。大壮一下愣在了原地。就在这时，一架飞机正在起飞，小车一个后顶直接撞倒了指挥员，接着就在原地360度转圈圈，车上的行李都被甩了下来。这一幕正好被楼上的大山看到。